荔枝燕菜月饼，很好吃又特别容易制作的燕菜月饼，趁着中秋节来临最后1分钟，快快给家人做一些吧。是的，我是嘟嘟，大家千万别错过了。是的，燕菜月饼模具2个，网上或一般烘焙原料店都可以买到。担心成品不能脱模的朋友，可以涂上薄薄一层味道清淡植物油。好了，薄薄一层就可以了。糖水荔枝罐头1罐，任何牌子都行。将里头糖水沥干。沥干后的荔枝剪成花朵的样子，内核向下，摆放模具正中。沥出的荔枝糖水加清水至1公升，倒入锅子内，再加白糖70克，10克装燕菜粉1包，全部倒入。炉开中低火，慢慢煮开。方便的话，可以加几片斑斓叶增香。欧美的网友常面对找不到斑斓叶的问题，没关系，就不加好了。煎中不停搅拌，避免糊底。舅舅收集了上星期荷花燕菜月饼网友们的留言所面对问题，希望可以将所有细节趁着这视频可以处理得更完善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做出好看好吃的燕菜月饼。煮至燕菜表面开始冒泡，就要注意炉火了。燕菜一沸腾涨起，立马熄火，千万别煮过了，影响口感，会变得很硬。是的，盖好，焖个5分钟，让斑斓叶更出味。接着勺出1半的燕菜，剩下的还要盖好，保温避免凝固。将原味燕菜倒入，倒至半满。最后再用双筷子将荔枝花心矫正，静置个10至15分钟左右，燕菜就凝固了。别放太久，底层变得太硬，与另一层就粘不牢了。倒出锅子里剩余燕菜，再加入这瓶装成汁，拌匀。然后再勺入模具匀分。今天这食谱可以完成燕菜月饼8个。凝固后放入冰箱冷藏最少2小时，冷藏后的燕菜月饼更美味。左右各插入1支牙签，轻易就能脱模。成品金灿灿的，很漂亮。送礼的话，可以加点可食用金箔点缀，更显高贵，大方得体。朋友收到后会很开心。很香呀。是的。成品甜中带点微酸，一点酸酸甜甜，很好吃。哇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是的，你看吧，没有煮得太久，所以成品还是很有弹性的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这荔枝香橙燕菜食谱真的很不错，所以舅舅才敢向大家推荐。如果您刚好也喜欢，趁着中秋节来临时，做点给家人尝尝吧。祝大家人圆月圆，大家中秋节快乐！中秋节快乐！大家好，嘟嘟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彼得舅舅。今天我们一起来蒸个传统鸡蛋糕，用个改良过的新食谱，加上新做法，做法简易，而且成功率更高，成品会开裂，开花的更好，内部组织也很松软，口感绵密，鸡蛋味浓郁，特别好吃。对，这个大家一定要试试。
是的，底盆倒入适量温水，约50摄氏度，再将料理盆垫上，敲入3个全蛋。新手们请注意，鸡蛋浸泡在温水中打发，比较容易打至体积长发，里头充满空气，所以成功率更高。接着搅拌器用高速打至蛋液起大泡，然后160克白糖分3次加入。整个搅拌过程快速拌打约10分钟。打发后的蛋液会转乳白色，变得浓稠。煎中记得将粘在盆边的蛋液用直刮刀刮下，确保蛋液均匀打发。好了，打发后的蛋液表面起波纹，画个8字，不容易消失就可以了。240克普通中筋面粉，60克玉米淀粉一起过筛。接着分3次加入打发后的蛋糊内，用汁蛋抽或刮刀稍微拌一拌。这时候再倒出180毫升100号汽水，一样分3次，与面粉间隔加入拌匀。这汽水必须要加入时才打开，这样才能保留汽水里头的泡泡气体，这是2氧化碳，让它保留在面糊内，蒸熟过程中才排出，膏体才会被撑起，变得蓬松。这搅拌手法也要稍微注意，您可以放心搅拌，关键是这蛋抽不能提起离开面糊，这样面糊才不会消泡，成品才会保持蓬松。这面糊必须足够浓稠才容易开花，可是过度浓稠的话，成品又会太扎实，比较硬，口感就不好了。所以舅舅建议大家不要随意更改这汽水与粉的比率。大家可以看看，这样快速搅拌也没问题的，关键是蛋抽不离开面糊就行了。好了，拌匀后的面糊是这状态。取出一个直径6寸、高3寸的蛋糕模具，是不是可托底的都没关系，垫入一张烘焙纸，再将面糊倒入。这模具直径6寸，边高3寸，刚好倒满一个。如果用直径4寸的模具，就可以做成2个。用力震几下，震出里头大气泡，再将边修剪整齐。膏面再用白糖撒个10字，这样成品就会开裂的比较漂亮工整。尤其是想用来拜拜的朋友，特别要关注。蒸锅里头，水大火预先煮开，水量要够，将蛋糕生坯放入，盖好，大火蒸45分钟，水要够，火要猛，锅盖要密，煎中不能开盖。时间到，用支竹签插入测试熟度，竹签不沾面糊，说明熟透了。取出，马上脱模，加速膏体底部散热透气。如果用竹箩的朋友，可以不脱。哇塞，很香的鸡蛋味。是的，用来祭祀的朋友，可以用筷子沾点红色素点缀，也可以盖上祈福印章。是的，都可以。室温下冷却后的蛋糕依旧很松软。舅舅这就将它切开，让大家看看它的内部组织。加了少许的玉米淀粉，蒸熟后的蛋糕内部组织更细致、更松软。香味很浓，感觉就很软，好吃极了。真的很棒，内部也很蓬松，超棒的。这是放在密封的盒子里，室温下放了1个晚上。您看看吧，成品还是很软的，即使隔了1夜，不需重蒸就可以享用了。超棒的。这食谱真的很叫人满意。成品不粘牙，不掉渣，
不会太甜，而且隔夜不会变硬。对，请将此视频分享给您的朋友们吧。这蒸鸡蛋糕家家户户都常做，下回也请大家试试舅舅今天这食谱与做法。我们很快再见，大家再见。